暑假可以玩日本和韩国，真的吗 ？Yes。小孩能做什么 ？Yes。我们有专为小朋友准备的 Discovery 探索营。明星主厨设计菜单是吗 ？Yes。参加了，可以玩什么 ？Let's see。最放松的家族旅行。Yes。最好玩的。Yes。最棒的游轮假期。悠游日韩，太阳公主。基隆港启航，早鸟独享优惠，请洽各大旅行社。